乾隆年间，江南苏州府下辖的平西镇，是个依河而建的水乡小镇。镇上的柳家世代读书，虽算不上大富大贵，却也是书香门第。柳家独子柳燕秋，年方20，生得眉清目秀，温文尔雅，不仅一手毛笔字写得行云流水，八股文章也做得颇有见地，是平西镇公认的才子。这年深秋，平西镇格外热闹，只因柳燕秋要娶亲了。新娘苏婉娘是3个月前柳燕秋在镇上河边救起的女子。据说苏婉娘家乡遭了洪水，家人都不幸遇难，她一路乞讨来到平西镇，却不慎失足落入河中，恰好被路过的柳燕秋救起。苏婉娘生得极美，肤若凝脂，眼似秋水，身段婀娜，又知书达理，温柔贤淑。柳燕秋一见倾心，便向她表明心意。苏婉娘感念柳燕秋的救命之恩与深情，欣然应允。娶亲那日，柳家张灯结彩，锣鼓喧天，镇上的百姓都来围观，纷纷夸赞柳燕秋好福气，娶了这么一位貌美如花的娘子。柳燕秋身着大红喜服，骑着高头大马，满面春风地去接亲，心中满是对未来幸福生活的憧憬。可就在迎亲队伍即将回到柳家时，路边突然走来一位身披袈裟，手持念珠的高僧。高僧须发皆白，面容慈祥，却眼神锐利，直直地盯着花轿，拦住了队伍的去路。施主请留步。高僧声音洪亮，带着一种不容置疑的威严。柳燕秋心中纳闷，自己与这位高僧素不相识，他为何要拦自己的迎亲队伍？但他素来敬重出家人，便翻身下马，拱手道：大师有礼，不知拦在下的迎亲队伍所为何事？高僧目光落在花轿上，缓缓道：施主，此轿中女子非你良配，你若娶了她，恐有性命之忧啊。柳燕秋一听，顿时不悦，今日是他大喜的日子，高僧却说这样不吉利的话。他强压着怒火道：大师，饭可以乱吃，话不能乱讲。婉娘身世可怜，温柔善良，怎会对我有性命之忧？还请大师莫要胡言，以免坏了喜庆气氛。周围的百姓也纷纷议论起来，有人说高僧是故意来捣乱的，也有人说高僧或许真的看出了什么。一时间众说纷纭。高僧叹了口气道：施主不信也罢，但老衲不能见死不救。说着，他从怀中取出一个小巧的木鱼，递给柳燕秋。此木鱼乃佛门圣物，可驱邪避凶。施主，夜半若闻异响，务必敲响它，或许能保你一命。柳燕秋看着手中的木鱼，木鱼通体呈深褐色，上面刻着一些奇怪的花纹，入手微凉，散发着淡淡的檀香。他犹豫了一下，虽仍不信高僧的话，但想着多一事不如少一事，便收下了木鱼，道：多谢大师好意，在下谨记在心。高僧又叮嘱道：施主切记，无论听到何种异响，都要立刻敲响木鱼，切不可犹豫，更不可去查看异响来源，否则后果不堪设想。说完，高僧便转身离去，脚步轻盈，很快就消失在人群中。迎亲队伍继续前行，柳燕秋心中却泛起了嘀咕。他回头看了看花轿，心中不禁有些怀疑，婉娘真的像高僧说的那样有问题吗？可他想起苏婉娘平日里的温柔体贴，又觉得是自己想多了。或许高僧只是随口一说，或者认错人了。回到柳家，拜堂成亲，一切都按部就班地进行着。
苏婉娘头戴红盖头，身姿窈窕，在喜娘的搀扶下，一步步完成了婚礼仪式。柳燕秋看着眼前的新娘，心中的疑虑渐渐被喜悦取代。他想，不管高僧说什么，只要婉娘对自己好，两人好好过日子就行。洞房花烛夜，柳燕秋掀开苏婉娘的红盖头，看到她娇羞的脸庞，心中更是欢喜。苏婉娘轻声道：“夫君，今日迎亲路上，听闻有位高僧拦路，还说了些奇怪的话。”柳燕秋心中一惊，没想到婉娘竟然知道这件事。她连忙道：“婉娘，你别听旁人瞎说，那高僧只是胡言乱语，咱们别放在心上。今日是咱们的好日子。”苏婉娘眼中闪过一丝异样的光芒，快得让人无法捕捉。她柔声道：“夫君，我知道你是为了安慰我，可我还是有些担心。那位高僧还说了些什么？给了你什么东西吗？”柳燕秋犹豫了一下，还是把高僧赠木鱼的事情说了出来。他从怀中取出木鱼，递给苏婉娘，道：“高僧给了我这个木鱼，说夜半若闻异响，敲响它能保我一命。我觉得他是故弄玄虚，你看这木鱼也没什么特别的。”苏婉娘接过木鱼，仔细看了看，嘴角勾起一抹不易察觉的笑容，道：“夫君，或许高僧是一片好意，咱们还是小心为妙。今晚你就把木鱼放在枕边吧。”柳燕秋点了点头，把木鱼放在了枕头旁边。接下来的时间，两人卿卿我我，诉说着情话。柳燕秋渐渐忘记了高僧的叮嘱，沉浸在新婚的甜蜜之中。不知不觉，夜色渐深，两人相拥而眠。柳燕秋睡得很沉，不知过了多久，他突然被一阵奇怪的声音吵醒。那声音像是指甲刮擦木板的声音，吱呀吱呀，断断续续，从房间的角落里传来，在寂静的夜晚显得格外刺耳。柳燕秋心中一紧，猛地想起了高僧的话，他下意识地伸手去摸枕边的木鱼。可就在这时，身边的苏婉娘翻了个身，轻声道：“夫君，怎么了？是不是做噩梦了？”柳燕秋的手顿了一下，他转头看向苏婉娘，月光透过窗户洒在她的脸上，她的眼睛闭着，似乎还在熟睡，只是说话的声音带着一丝刚睡醒的慵懒。柳燕秋心中有些犹豫，难道是自己听错了，或者只是老鼠在捣乱？他又仔细听了听，那刮擦声消失了。柳燕秋松了口气，心想可能真的是自己太紧张了，产生了幻觉。他拍了拍苏婉娘的手，道：“没事，婉娘，你继续睡吧，可能是外面风吹动了什么东西。”苏婉娘嗯了一声，又沉沉睡去。柳燕秋却再也睡不着了，他睁着眼睛看着天花板，心中的疑虑又冒了出来。他想起高僧说的话：“夜半若闻异响，务必敲响它，切不可犹豫，更不可去查看异响来源。难道刚才的声音真的有问题？”他越想越害怕，干脆坐起身，拿起枕边的木鱼，紧紧握在手中。他警惕地看着房间里的每一个角落，生怕突然出现什么可怕的东西。可直到天快亮，再也没有听到任何异响。柳燕秋这才放下心来，觉得可能真的是自己多心了。第二天一早，柳燕秋醒来，看到苏婉娘已经起床，正在梳妆打扮。苏婉娘看到她醒来，笑着道：“夫君，你醒了？昨晚睡得好吗？我看你好像睡得不太安稳，是不是有什么心事？”柳燕秋看着苏婉娘温柔的笑容，心中的疑虑又烟消云散了。他道：“没事，婉娘，可能是昨晚太兴奋了，没睡好。接下来的几天，每晚都平安无事。”
柳燕秋渐渐忘记了高僧的叮嘱，也不再把木鱼放在枕边，而是随手放在了抽屉里。他觉得高僧的话都是无稽之谈。晚娘温柔贤淑，把家里打理得井井有条，对他更是关怀备至。这样的女子，怎么可能会害他呢？可就在第7天晚上，意外发生了。那天柳燕秋在书房看书到深夜，回到房间时，苏婉娘已经睡着了。她轻手轻脚地躺下，很快就进入了梦乡。半夜，柳燕秋突然被一阵滴答滴答的声音吵醒，那声音像是水滴落在地上的声音，又像是某种东西在吸食液体的声音，从床底传来，黏腻而诡异。柳燕秋瞬间清醒过来，她猛地想起了高僧的话，心中顿时升起一股寒意。她想立刻去拿抽屉里的木鱼，可就在这时，她感觉身边的苏婉娘动了一下。她转头一看，只见苏婉娘不知何时已经醒了，正睁着眼睛看着她，眼神冰冷，没有一丝温度，和平时温柔的她判若两人。夫君，你醒了。苏婉娘的声音也变得沙哑而怪异，不像平时那样清脆动听。柳燕秋吓得浑身发抖，她指着床底，结结巴巴地说：婉娘，床底下是什么声音？苏婉娘嘴角微微上扬，露出一抹诡异的笑容，道：夫君，你说什么呢？床底下能有什么声音？是不是你又产生幻觉了？就在这时，床底的滴答声越来越响，还伴随着一阵腥臭味，弥漫在整个房间里。柳燕秋再也忍不住了，她猛地掀开被子，想要去拿抽屉里的木鱼，可苏婉娘却突然伸出手，死死地抓住了她的胳膊。苏婉娘的手冰冷刺骨，力气大得惊人，柳燕秋根本挣脱不开。夫君，你想去哪里啊？苏婉娘的脸慢慢凑近柳燕秋，她的眼睛里布满了血丝，嘴唇也变成了暗紫色，样子十分恐怖。你是不是想拿那个木鱼？你以为那个破木鱼能救你吗？柳燕秋吓得魂飞魄散，她终于明白，高僧说的是真的，婉娘真的有问题。她拼命挣扎着，道：婉娘，你到底是谁？你不是婉娘。哈哈哈！苏婉娘发出一阵凄厉的笑声。柳燕秋，你现在才知道已经晚了，我根本不是什么苏婉娘，我是这平西镇河边的水鬼。3个月前，我就是在这条河边淹死的，是你救了我，可你不该对我动心，更不该娶我。我需要吸取活人的精气才能投胎转世，而你就是我选中的人。柳燕秋这才恍然大悟，难怪苏婉娘一直不肯说自己的具体家乡地址，难怪她总是喜欢在河边散步。原来她根本不是人，而是水鬼。她心中又怕又悔，恨自己当初没有相信高僧的话，如今落入了水鬼的手中，恐怕性命难保。水鬼紧紧地抓着柳燕秋的胳膊，指甲几乎要嵌进她的肉里。柳燕秋感觉自己的精气正在被水鬼一点点吸走，浑身无力，头晕目眩。她知道自己不能坐以待毙，必须想办法拿到木鱼。她眼珠一转，突然故意装作虚弱的样子，道：水鬼，你别吸我的精气了，我有话要跟你说。水鬼以为柳燕秋已经放弃了抵抗，冷笑道：你还有什么话要说？赶紧说，说完我就送你上路。柳燕秋喘着粗气道：我想知道，你为什么要选择我？平西镇这么多人，你为什么偏偏选中我？水鬼得意地说：因为你是个书生，身上有书卷气，精气比普通人更纯粹，吸了你的精气，我就能更快地投胎转世。而且你救了我，
我对你有恩，你娶了我，我对你有情，用你的精气来成全我，不是天经地义吗？柳燕秋一边听着水鬼说话，一边悄悄挪动身体，试图靠近抽屉。他知道，只要拿到木鱼，或许还有一线生机。就在他的手快要碰到抽屉把手时，水鬼突然察觉到了他的意图，厉声喝道：柳燕秋，你敢耍花招！说着，他加大了手上的力气，同时张开嘴巴，露出尖利的牙齿，朝着柳燕秋的脖子咬去。柳燕秋吓得闭上了眼睛，心想自己这次肯定死定了。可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他突然想起高僧说的话：夜半若闻异响，务必敲响它。他虽然没拿到木鱼，但或许可以试试用其他方法发出声音。他急中生智，猛地抬起脚，踹向床底。只听哐当一声，床底的一个木箱子被踹倒了，里面的东西散落一地。水鬼被这突如其来的声音吓了一跳，动作顿时停顿了一下。柳燕秋抓住这个机会，用力挣脱开水鬼的手，一个翻身滚到了地上，然后迅速爬起来，冲向抽屉。水鬼反应过来，愤怒地尖叫一声，朝着柳燕秋扑了过来。柳燕秋拼命拉开抽屉，一把抓起里面的木鱼，然后转身，用尽全身力气，朝着水鬼敲响了木鱼。咚咚咚，木鱼发出沉闷而响亮的声音，声音中似乎蕴含着某种神奇的力量，在房间里回荡。水鬼听到木鱼声，像是被烈火灼烧一般，发出一声凄厉的惨叫，身体瞬间冒出阵阵黑烟，踉跄着后退了几步。他惊恐地看着柳燕秋手中的木鱼，道：这是什么东西？为什么会对我有这么大的伤害？柳燕秋看到木鱼真的有效，心中大喜。他继续用力敲响木鱼，道：这是佛门圣物，专门用来驱邪避凶的。你这个水鬼，作恶多端，今天我就要用它来收服你。木鱼声越来越响，水鬼的身体冒出的黑烟越来越浓，他的身体也在一点点变得透明。他痛苦地挣扎着，想要逃离房间，可木鱼声像是一张无形的网，将他困在原地，让他无法动弹。柳燕秋，我跟你无冤无仇，你为什么要赶尽杀绝？水鬼的声音充满了绝望和不甘。柳燕秋冷声道：你害了我，还说跟我无冤无仇，若不是高僧赠我木鱼，我早已成了你的盘中餐。你这种害人的水鬼，就该被收服，免得再去害其他人。说着，他又加大了敲木鱼的力度。突然，木鱼发出一道金光，金光直射水鬼的身体。水鬼发出最后一声惨叫，身体瞬间化为一缕黑烟，消失得无影无踪。房间里的腥臭味也随之消失，一切又恢复了平静。柳燕秋瘫坐在地上，大口大口地喘着粗气，冷汗湿透了衣衫。他看着手中的木鱼，心中充满了感激。如果不是高僧赠他这木鱼，他今天肯定难逃一死。第二天一早，柳燕秋把昨晚发生的事情告诉了父母。柳家父母听后，吓得脸色惨白，连忙带着柳燕秋去镇上的寺庙烧香拜佛，感谢高僧的救命之恩。可他们在寺庙里找了一圈，却没有找到那位赠木鱼的高僧。寺庙里的僧人说，他们从未见过这样一位高僧，或许是位云游高僧，已经离开了平西镇。柳燕秋知道，那位高僧一定是位得道高僧，特意来救他性命的。他把木鱼供奉在家里的佛龛上，每天都虔诚地祭拜。经历了这件事，柳燕秋变得更加成熟稳重，他不再轻易相信陌生人，也更加珍惜自己的生命。后来，
他潜心苦读，终于在科举考试中高中进士，为官清廉，造福一方百姓。而那个木鱼也一直被柳家当作传家宝传承了下去，告诫着后人，做人要心存敬畏，不可轻信他人，遇到危险时要沉着冷静，寻找生机。平西镇的百姓也常常把这个故事讲给孩子们听，提醒他们要注意安全，不要轻易靠近危险的地方，更不要轻易相信来历不明的人。